那当然我们会希望有一个声音的长度，那所以当然心里要有一点那个，你最好写一个文字稿，写了好了之后，然后那个因为文字稿可以帮助你将来可以比较快速的、方便的去做你的字幕啦、合成啦这些东西，所以我们可以新增，顺一顺喉咙。所以我们可以新增那个你预备要讲多长的话，这个地方大部分我会把它这是10分秒，所以如果你要讲的话有1分钟，我们就会讲到1分钟以内。那我想我应该讲不到那么长了，所以我们就取1分钟的空时间。那标准时间的这种音频就可以了，然后按一个确定，然后它就会开一个空的画面给你，然后开一个空的画面给你之后，当然这底下的音源你还是要取那个麦克风。那麦克风取好了之后，这里就可以预备。哎呀，让我顺一下口。首先要很感性的说，今天现在外面正在下雨的大雨，那有的时候会打雷。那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思考到在大学的生活里，我们应该要去留下一些美丽的回忆跟画面，所以我们非常鼓励同学这个时候要站上舞台当我们的 model， 这时候就可以作为一个美丽的回忆的证据不是证据啦，相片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得到我们所需要的东西。好，那你看这样要很感性的讲完了之后，那你这个时候就可以复制 paste a new， 那这段就会别截上去，底下就可以空掉。好，那空掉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回头来听我们的话，这样。好，那有了这个东西之后，所以我们想说，可不可以有一点那个雨的背景声音呢？所以把这个雨声把它，你就这样拉它就会去打开它。那打开，为什么不能开啊？档案开启，等一下我打开。所以这个在桌面上面，然后有一个叫做 running， 有一个叫做 running 这个 MP3。好，这样开。那这个就是浅浅的背景的声音，所以我们听一下。那就觉得这个声音有点小声，所以这个小声的声音，我们就可以把效果这个地方有个东西叫音量，音量就可以把它做一个变化音量。变更音量这个地方，我们把它稍微加大一点点，这里你把它点了之后，里面就有一个，为什么这边今天有点怪，我直接打字3，然后按确定。那它就会长高，这样它就会长得比较高。你们注意到这声音变得比较高。那这个不要太高，就是有点那个雨声在后头就好了。好，来各位那个画面借给。要剪辑的时候，首先我们要知道自己的声音的长度。那前面这个留白，其实你可以让它留一下哦。然后那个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有时候，其实我们仔细听这一段的话，你可以知道。首先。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希望配一点雷声进去。那这个雷声我们刚刚是用这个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你可以把这个地方，如果你这样拉进去，它不能拉进来的话，你要用开启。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桌面上的这个雷声把它打开。那这个时候这是雷声在这里。那这个大概就是雷声的音波在这里，所以仔细听是这样，对不对？这是雷声，然后这边应该也是雷声，所以你可以用看，这雷声听起来好诡异哦，怎么是这种声音？第一段雷声比较好听，这样。好，我喜欢第一段雷声。那所以这个地方啊，我们可以把这个时间就是你听觉得这个声音很好听，那你就把这一段雷声把它取出来。那这段雷声在这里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可以把它单独的，因为我只要这一段雷声，所以把它复制 paste new， 然后这段雷声就出来了，其他雷声就不要了。那这段雷声出来了之后，我们希望从这个地方开始有。然后因为一开始我希望那个声音出来这样，然后那个声音出来之后，然后我希望这个雷声大概走到这里就好了。
所以我就可以把它做一个 copy 复制。那这是我们的这一段，对不对？那这一段我就可以用 mix 这个东西叫做混音。那这个混音这样，然后确定，然后它就放在这里了。所以我们的一开始的声音就会变成听起来就变，这样有没有比较有氛围？然后那个 Ctrl Z 一下，那我觉得那个声音太小声，这个声音太小声，所以在这个效果底下的这个音量的地方，我们就让它符合音量。符合音量就是它会做一个比较大的声音的变化，然后就可以按 Ctrl C， 就是复制的意思。然后那个复制了之后，再到这边来做 mix。那这个时候声音就会比较大声，跟它能够混合。所以这时候我们再来听的时候，就会比较好听的，就是会变成。那这个时候正在下雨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混一点这个下雨的声音在后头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声音，然后再把它抓进来。然后这个声音可以再稍微大一点点啦，所以在效果的这个音量的地方啊，这个变更音量，我这边再给它一次3的加级，然后这个时候它就会再长高一点。那这时候听起来就会有一点点声音。那这个声音就可以让这一段声音 Ctrl C 就是复制，然后复制了之后。然后再到这边，然后再开始往内加，所以这个时候我就会把它放在前面打雷声结束了之后，我听听看哦，等一下接一下。好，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从这里开始，然后到后面某处，然后你就去做一个 mix。好，那这个声音就会被加进来。那加进来了之后，那我们再来听这个声音，就会变成这样。你有没有听到一点点的雨声在后头？那这个时候有时候会下着大雨，有时候会有打雷。对，我看一下。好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在这个地方，然后打雷2个字出来的时候，然后再来一次这个声音，所以这个时候复制，然后这个时候再 mix 一次，所以那个你就可以再 mix 一次，好，然后按确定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再来听一次哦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变成这样。哎，我刚不是有 mix 吗？等一下，刚不是有 mix 吗？等一下我重来一次。所以有时候会有打雷在这里哦，看一下。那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思考到在当时的时候好，把这个拉长一点，然后这个地方点这里，然后我们做复制，然后点这里，我们去做 mix。再来一次，听一次哦，完了。好，再来一次哦，复制，然后到这边，然后 mix，然后确定。好，应该有了。然后这边再来听一次，所以。好，留下一些美丽的回忆。那这个地方你就可以开始把声音配进来。所以我们的那个很美丽的声音啊，叫 Fun Factory 啊，或者是这个是什么声音啊？这个声音就可以很快乐的进来。所以在档案的这边再按一个开启。同学因为时间关系，我先把它讲完一下。所以在所以这个地方我们把这个声音把它调进来。那这声音在这里，那听一次。前面很悠闲，对不对？我们看一下那个时间多长啊？所以刚的那个声音在这里，然后我们现在这个 running 用不到了，关掉。然后这个
未命名是刚的打雷的那段声音，先暂时留下。然后我们的这个主要的声音在这里，所以从打完雷之后，从这个地方开始一直到尾巴，它的时间长度大概是15秒钟。那所以这个大概是你从这里15.4秒，那所以从这个地方我们只要去取15.4秒出来就可以了。那这个地方我们就从这个地方往回推，15秒钟大概在这里，可是我们可以把它抓远一点，大概抓到这里。那因为后头就是你这个地方可以放大，就是就是你这边可以放大去看它哦。因为后面这个声音就是。我们不要前奏，然后从这里开始。那个声音是从那个地方接，所以如果我们从声音之前，大概13秒钟的时间，这个地方13秒钟，好吧，就这样。然后我们就把这个地方做一个 copy 复制，然后从这个地方13秒，从这边抓14秒进去，看一下这边多长，这边13秒到这里，好了，可以了。那我就在这个地方，然后按一个 max， 这样，然后按一个确定，所以声音就合进来了。那合进来了之后，我们全部听一次，所以全选，然后听一次，所以就可以 play 这样。昨天我那我们说对，那在这种课堂在大学的生活，我们应该要去留下一些回忆的话，所以我们非常鼓励同学这个时候站在上面，然后我们这时候就可以作为一个那个音乐太大声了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把它停掉，然后把它回复一下，然后这个声音的地方把它减格，所以在效果的音量的这个声音的地方，我们的变更音量在等一下哦，这个效果的音量底下的变更音量，那我们把它给它-3。然后这个时候就是让它变得小声一点，然后再做一个复制，然后再到这上面来，然后再去做一个 mix， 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听到尾巴，再听一次。快要笑场了。好，那最后的最后，你就可以把它全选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这段，然后把它列成新档，就可以把它丢出来。所以 Gary， 然后 -1， 然后把它变成 MP3 出来好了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省得一个后面还要再转档的问题。所以最后的完工大概是这样。昨天诶，哦有，我们应该要去留下一些回忆的话，所以我们非常鼓励同学这个时候站在上面，然后我们这时候就可以作为一个回忆的证据，不是证据的相对，好，那我们就可以得到我们需要的东西。OK，来交给你们。